我今天先问你一个问题：家里冰箱里面是不是老是有剩饭剩菜，舍不得扔，热一热就继续吃？是不是觉得只要没坏就可以继续吃？我们今天聊一聊剩饭剩菜它们带来的健康危害，以及这些危害到底是怎么来的？为什么现在越来越多的医生提醒大家注意剩饭剩菜的问题？因为饮食健康直接关系到我们的身体状况。在过去很多年，我们评判饮食健康的标准很简单，吃饱吃好，没有变质就行。但现在生活节奏比较快，很多人依赖冰箱里面储存的剩饭剩菜，但忽视了它存在的危险。我们必须要正视一个现象：剩饭剩菜如果处理不当，可能会成为健康的隐形杀手。有些人觉得剩菜只要加热就没有问题，但其实这里面隐藏着两个关键的有害物质生成原理，我们把它理一理。首先，第一个，细菌和它们的毒副产品，也就是我们做饭的时候，食物难免可以沾到空气里面的还有菜板上的一些细菌，像葡萄球菌、沙门氏菌这些不速之客。它们平时藏着不显眼，但是剩饭剩菜在室温放久了，尤其是20到30度，它就像春天里面的温室，这些细菌就像进入了游乐场，繁殖速度特别快，差不多20分钟就能翻1倍。但是更麻烦的不是这些细菌本身，这些细菌它繁殖会排毒。比如说葡萄球菌会产生一种叫肠毒素的东西，这种东西非常抗造，哪怕你把剩饭剩菜加热滚烫100多度，它也拆不掉。有的时候剩菜闻着没坏，加热非常透，吃了之后会拉肚子，就是因为里面的毒素在作怪。而沙门氏菌更毒，它钻到你的肠道里面搞破坏，让人上吐下泻。免疫力差的老人小孩子中招之后反应更严重。我们再说说第二个，亚硝酸盐和致癌物质亚硝胺的变生剂。我们吃的蔬菜，尤其是绿叶菜，像菠菜油菜，本身就含有一种叫硝酸盐的东西，这是植物生长时储存的营养储备，它本身没有问题。但是饭菜放久了，菜里面的细菌就像转化厂，把硝酸盐变成亚硝酸盐，这个变成的速度和时间、温度直接挂钩，放的越久，温度越高，亚硝酸盐就越多。绿叶菜因为硝酸盐含量高，所以变生后的亚硝酸盐比跟进的像土豆萝卜多得多。更关键的是，亚硝酸盐进入人体之后，遇到胃里面的胃酸和蛋白质消化之后的废料，比如胺类，会合成一种叫亚硝胺的物质，这才是真正的明确的致癌物质。偶尔吃1-2次问题不大，但是长期积累确实会增加肠癌、胃癌的风险。我的初衷是希望用最通俗的语言把剩饭剩菜的健康风险讲清楚，普通人很难分辨网上的信息的真假，一搜剩饭剩菜可能铺天盖地的警告，搞得人心惶惶，这是一个很无奈的现实。但我始终相信，传播科学理性的饮食和知识是我们这一代医务工作者的责任。我们应该清清楚楚地告诉大家，什么样的剩饭剩菜可以安全吃，什么样的需要果断扔掉。其实想明白你上面2个原理，就知道我们强调剩饭剩菜需要及时处理而已，不是恐吓你。所以我要讲一下它的正确做法。像绿叶菜、凉菜当场吃完，冷藏不要超过24小时；根茎类蔬菜分装冷藏1到2天；肉类、蛋类冷藏3到4天问题不大，超过24小时建议冻起来。海鲜、汤类当场吃完，吃不完立马冷冻。加热的时候一定要确保热透，加热至沸腾3分钟以上。微波炉加热的话，需要中途把它给搅拌一下均匀，高温可以杀死大多数活菌，虽然杀不死葡萄球菌的毒素，但是也能减少其他细菌的风险。最后，如果你吃的时候有拉丝有异味颜色异常，即使加热也吃不得，这说明细菌已经大量繁殖，毒素严重超标。所以科普的目的是帮你建立健康的饮食习惯，给你的科学底气，而不是让你因为害怕而不敢吃东西。节约粮食值得我们尊重，但是健康更需要科学守护。让我们用知识武装餐桌，既传播美德，又守护家人的健康。